给大家讲一下云控系统苹果电脑桌面版的安装使用。桌面版相对于浏览器、网页的话，速度能提升3到5倍，也就是说使用起来速度更快。首先到后台下载我们的软件包。首先看一下这个文件，点 DMG， 那这个的话是苹果系统的软件包。然后上面这个点 ZIP 格式文件是一个压缩文件，这个是一个免安装的版本，也就是说你解压后可以直接运行，就不需要安装了。这边也有说明啊，如果你想安装的话，你可以直接下载这个文件，然后双击进安装就行了。安装之后它会在这个文件夹里面，然后就可以正常使用了。然后的话免安装版本就是这个，你下载它，然后解压之后不需要安装，直接运行这个就可以了。我们来先安装试一下。安装的话，你直接双击它，点 DMG 格式这个文件啊，双击。然后呢，把左侧这个图标拖到右侧就可以了，鼠标按住，拖过来，然后松开，然后这样的话就安装好了。然后我们把它关掉。然后这就是我们的应用，直接双击打开就可以了。可以看到，这时候它出现一个错误啊，云控已损坏，无法打开。我们这边也有说明啊。那出现这个问题，我们把它解决一下就可以了。解决方案可以看这里啊，也就是打开我们的终端啊，打开终端，执行一下这条命令就可以了。也就是解除隔离啊，因为现在是被隔离了，所以说你无法正常打开，只需要打开终端，执行一下这条命令，就可以解除这个隔离啊，然后你就可以正常使用了。然后我们 Ctrl+C 复制一下这条命令，然后打开个终端，终端的话可以在这里找啊，这里面有个实用工具，可以看到这里有个终端，如果下方有的话，你直接在这里打开就可以了，没的话你就在这里找一下，双击打开，然后右键粘贴，这个命令粘贴的有问题啊，前面这个应该删掉啊，从这个 S 开始啊，刚才我是复制多了，然后直接回车，回车之后就 OK 了。然后我们再来试一下刚才这个软件啊，我们来运行一下，试一下。可以看到，那现在的话就能正常使用了。我这个是之前登录过，如果没有登的话，你正常登录一下就可以了。我这边先把它关掉，退出一下。OK， 这个的话就是软件包的安装方式，就这么简单啊。打开终端，执行一下这条命令就可以了，没有出现什么错误就 OK 了。所以我们先把它卸载一下。好，现在没了。然后我们再试一下这个免安装这种版本啊。然后右键，我们直接双击打开，因为它是一个 ZIP 格式文件啊，可以直接双击。双击之后它直接就解压了。OK， 现在直接双击运营它，可以看到它也是这个错误啊，所以说我们也要把它给解除一下。我们打开终端，然后找一下我们这个命令。首先我们是要进入这个下载的路径啊，又卡了。又进入到下载这个目录，因为我们是下载到这里啊，所以说是这个命令 Ctrl+C 复制，然后右键粘贴，它是把前面这个文字也给粘贴过来了，我们得把它删一下。回车 OK， 可以看到它已经进入到这个下载这个路径了，也就这里。你不确定你可以 LS 可以看一下，你看就它嘛，就它
已经进入了我们当前这个下的这个路径下了。然后我们再执行下面这个命令啊 ，Ctrl+C 复制，然后进来粘贴。因为它这个我用的是这个远程软件啊，它这个拷贝的时候都会把前面这个文件名给拷贝进来，所以说把它删掉。好，然后再点回车。好，没有出现错误的话，就代表着 OK 了。这时候我们再来试一下，再来双击运行试一下。现在就能正常打开了，就能正常使用。后台的操作的话，和那个网页端是一模一样的。后台的所有操作、投屏什么的，网页端是一模一样的。这里就不演示了。